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折一架战斗纸飞机。首先准备一张正方形彩纸，两角进行对折，打开，这边两角进行对折，打开，翻过来，两边进行对折。 打开，另外两边也同样进行对折，捏住横向折痕向内折成这样。开口的角两边沿中线对折，翻过来，两边角也一样沿中线对折，打开，两边沿折痕向内折，翻过来，这两边也同样方式折，这个角向上折，中间两角向两边沿中线折，打开，沿折痕向内折，这边也同样方式折。 翻过来，用剪刀从中间折痕剪开，剪到上面角的位置。翻过来，这个角向上折，折到与下面边对齐。 打开，沿刚刚折痕再对折一次，放到另一角下面，这边也同样方式折，从中间对折，把尾部整理一下，方向向上，尾部放右边，这边角向上对折，翻过来，这边也同样方式折。 用剪刀把机翼从中间剪开一点，向头部方向折一下。 再折一下，
这边也同样方式折。机翼再向下对折一次，这边也一样对折。尾部平行剪1点，两边向外折，这样一架战斗纸飞机就折好了。